暑假带孩子来上海，一大家在出租屋的生活。今天晚上到家都10点多了。大斌在这洗衣服呢。看着热呀，白色的没那么热。弄点西葫芦饼是吧？今天早上拿个西葫芦，再拿个胡萝卜，做个西葫芦饼，再来2鸡蛋。把这西葫芦给切一下。那个让你给正上炸了。就这么热的天，有没有橙子配这个？这不多少啊？面粉，再打里边2个鸡蛋。烙几个小饼，就够我们吃了。慢点，别切手了，宝。哎呦，行，可以了，就这样吧。再打开一片辣白菜，先尝一个，酸爽。多多在这盛紫米粥呢。俺妈熬的这紫米粥一看就好。这紫米粥今天熬的不错。好，你给我啊，搬走。不给的。你不爱吃枣，吃吧。这紫米粥喝着还香哈。好喝。直接挑出来吃点。你看我爸这小肚子都撑起来了。吃完早饭了，我们准备去超市买点菜去，然后看看晚上做点啥。我弟跟他对象过来吃晚饭。锁上门，走了。刚刚多多去游泳，我跟着也洗了洗头发，洗了洗澡。现在来超市买点菜，准备晚上吃火锅。来一把这个金针菇吧，这个我多爱吃金针菇。香菜、小葱少不了的，根儿。买了2根猪蹄儿。猪蹄儿，晚上要做啊？明天做吧，要不然明天还得出来买菜。再拿一包火锅底料，再拿一瓶可乐。回来了。好嘞。喝点水。来俩百香果吃。跟梦里吃了几顿啊？火锅。吃了2顿。一会儿咱吃火锅，正好屋里开着空调，也不会老热，是吧？中，将那西瓜切开，吃，切开恁俩吃点。给。马卡龙。来吧，李东。啥吃啊？那不就搁那碰住嘞？吃不中找西瓜。啊，早上没吃。大斌要去洗菜去。李东在这儿削红薯。大斌搁这儿洗菜。白菜馅儿最好吃。他俩在那儿负责洗。爸爸，热不热？人还说着也不吃了，减肥吧，咱俩。他俩在那负责洗，我负责切。把这牛肉片，这切了一盘牛肉，这山药让大斌切，我对山药过敏，切的挺好，挺不错，挺会切。多少片？再切2根红薯，我们家吃火锅少不了红薯。牛油火锅。你看
这火锅底料也弄好了。开始。来啦！接一吃火锅，干嘛？那你干嘛去了？啤酒了是吧？卖啤酒去了。行，赶紧坐那儿吃饭。今天晚上我们吃火锅啊！来瓶啤酒啊！这家里人多就是热闹。吃就完了。还得约。哎，你买一个，来吧，统统来。我啥也没有。你有啥没有？可乐你也想东西也没吃，一块儿想。今天吃啥得买两盘。老一点冷，一半可以吃了啊。咱爸喜欢吃牛肉丸，中吃不中啊，爸爸？这牛肉味儿可能吧这样。这火锅底儿还吃不中呢。蘑菇那个。哎，你切的那小牛肉基本全让我吃了。吃吧。啊，妈好妈，，这咱们吃可以。你继续吃啊。来煮点面条。你笑的跟250一样。没事儿，烫一下。这火锅底料涮面条最好吃了。上锅咱们，该跟着传。这得做。